兄弟姐妹，开饭了啊！今天吃猪头肉，我姐给我做的肉龙。先给我姐来个肉龙，再来点猪头肉。姐，来，看，这个是酸菜肉的肉龙，再来一半猪头肉给我姐，看这个猪头肉怎么样？哦，嘿嘿嘿，来了，咱们开炫了，开喽！冬瓜肉的。大家好，感谢你们对我弟弟的支持，感谢大家。香啊！酸菜肉的。舒坦。猪眼睛。吃下面这个。哎呀，
谢观看，剩一个没吃完，谢谢。